这是一只老态龙钟、步入了垂暮之年的金毛狗。救助站小哥说，在前几天离救助基地不远处的山上发现了这只流浪狗，并捡了回来。捡到这样一只老家毛，捡到的时候身上还很干净，我猜是主人故意把它丢掉的吧。狗狗走路颤颤巍巍，步伐缓慢，十分吃力。从牙齿上判断，它应该有10几岁了，是条名副其实的老年犬。小哥把狗狗捡回救助站后，给它取名大宝。大宝也很懂事，快速融入了新家庭，并与救助站里的小伙伴相处融洽。对于这个新来的小伙伴，大家都好奇地围绕他仔细打量，而大宝全程一副微笑模样，没有丝毫不耐烦，可以看出他是个性格温和的大暖男。然而暖男大宝这天却因为一件小事跟其他狗狗起了争执并打架。他是想抢这个球。他喜欢玩球，他球我发到了他房里了。小哥说，这个干瘪的玩具球对大宝来说有着珍贵的回忆。第一次看到大宝时，他紧紧叼着这个玩具球不肯松口，或许是主人留给他的，他格外珍惜。狗狗直到现在也不知道陪伴了它10几年的主人会在它年老之际，最需要它的时候把它抛弃了，而它一直对主人念念不忘。大宝小心翼翼把玩具球叼到角落里藏起来，仔细回忆着曾经与主人一起的日子。小哥说，刚发现狗狗时，它身上的毛发很干净，或许是主人早早就打听到这附近有救助站了，所以把它扔到这里。幸运的是，狗狗遇上了小哥并捡了回来。5个月过去了，小哥发现大宝走路越来越困难，对于大型犬，能陪伴的日子实在太短了。狗狗一天天的老去，就像老人一样，身体机能开始各种退化，慢慢的不能自理。他就我把毛哈搞到身上，我就把它毛哈剃了的，然后站不起来就睡了我，然后别我就用手用个接。大宝走路一瘸一瘸了，就像一个年老体衰的老头，走久一点就要躺下休息一会。天气转凉，他的身体变得没有热量，冰凉冰凉的，还伴随着咳嗽。机能就有点饿。脑壳毛毛的热。是的，我那个乖乖了，就是身上也是冰冷的。摸他们看，那肯定不懂。是的，我的乖乖那些也是，他们感觉身上冒着蚊子。他是不是不舒服了哈？没要摸，还敢摸？他们想尽力照顾好他，但是大宝的身体却越来越糟糕了。看到大宝变得如此难受，救助站的小哥和大姐感到莫名的揪心。大宝的胃口越来越差，他吃东西力不从心，不爱吃饭，只会挑拣一点肉出来吃。光吃点肉我是搞的，不要，饭点都不吃，光吃肉啊！来吃个饭。头壳大来，你吃蛋粉嘛，这个喜欢吃饭。来，吃点汤。救助站大姐特别心疼他，总是让大宝先吃些好吃的，把他喂饱后再把食物给其他的狗狗。看到其他狗狗吃的狼吞虎咽，大宝丝毫兴趣都没有。他一瘸一瘸地回到自己的小窝休息，走得艰难又吃力，就连门槛上的台阶也要小哥的帮助才能跨过去。狗狗1岁等于人类的7年，按照人类的算法，大宝已经100多岁了。虽然被主人狠心抛弃，但是善良的小哥捡回救助站为他养老，也算是他晚年的福气。有些人一生只养一只狗，因为他养了狗狗的一生；有些人一生养了很多狗，但是半途而废了。正因为有这样的人在，导致流浪狗也越来越多。狗狗也算是家庭一员，既然养了就应该善终到老，而不是始乱终弃。希望天下所有的毛孩子都能遇到陪他终老的主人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此结束。喜欢我的视频，大家长按点赞几秒或关注转发。有什么想法，大家评论区留言哦。期待下期再见。